北京时间10月21日凌晨0时30分 ,2018-19 赛季英超第九轮，利物浦客场1比0小胜哈德斯菲尔德，萨拉赫一剑封喉，打进了近8个客场比赛首粒进球。英超利物浦客场1比0哈阵萨拉赫一剑封喉，效率惊人，埃及球王萨拉赫禁区斜射洞穿球门，萨拉赫打进全场唯一进球。比赛亮点精彩回顾，第24分钟戈麦斯传球，沙奇里妙塞空当，萨拉赫插入禁区右脚低射远角得手 0-1， 利物浦在客场取得领先。第26分钟亨德森传球，沙奇里外围左脚远射被挡，随后罗伯逊的攻门也被封堵。第31分钟霍格外围右脚尝试远射，皮球击中左侧立柱弹出，利物浦逃过一劫。第38分钟戈麦斯后场犯规，哈阵获得位置不错的任意球机会，比林左脚打出高质量弧线球，皮球只是稍稍偏出。第43分钟霍格头球顶入禁区，普里查德转身凌空电射破门，但边裁许其示意越位在先，进球被判无效。第47分钟拉拉那传球，斯图里奇禁区前左脚兜弧线，皮球高出横梁。第55分钟哈德乔纳右路传中，德波特雷高高跃起甩头攻门，埃里森飞身将球扑住。第64分钟维纳尔杜姆长传身后，萨拉赫及时插上大禁区线上左脚低射，皮球擦柱而出。第82分钟哈阵右路突破传中，范迪克和洛夫伦临时解围失误，穆涅门前面对埃利森的凌空扫射将球打高。数据统计对利物浦来说这是一场苦战，他们在场上的优势并不明显，哈阵在最后时刻甚至都还有扳平比分的机会。数据来看，哈阵射门13比11，射正1比2，控球率利物浦 52.3%。 克洛普可以对最终的结果感到开心，他们用一个进球换来三分。出场阵容哈德斯菲尔德 3-5-1-1， 门将伊莫斯尔后卫，25赞奖26施因德勒，15洛维中场，33哈德乔纳，18姆腾萨，69石穆伊，6获得11迪亚帕比，92巴比林，24莫涅，70 37杜尔姆前腰，21普里查的前锋，20德波特雷利物普，433门将，3埃利森院位，12戈麦斯，6洛夫伦范迪克，26罗伯逊中场，20拉拉纳，3法比尼奥，69 14亨雷森，5维纳尔杜姆，46 7米尔纳，9贝尔米诺，78前锋，23沙奇里，11萨拉赫，15斯图里奇 Colin。